有媒体报道说，当今中国那些动不动就拿境外敌对势力来说事儿的人，绝大多数居然是裸官，甚至是大裸官。比如，把儿子送到海外留学的薄熙来就经常把境外敌对势力挂在嘴上。而国际医学界著名的学术期刊之一《柳叶刀》也成为前卫生部副部长黄杰夫嘴里的国际敌对势力。究竟是怎么回事？请看本台记者报道。卫生部副部长黄杰夫在今年二月底的一项会议中说，在世界上，中国是唯一系统利用死囚器官的国家。他还说，国际敌对势力把这个事情扩大化，他们对中国器官移植的所有文章持反对态度。据了解，国际医学界最著名的学术期刊之一《柳叶刀》2011年10月曾发表文章，希望国际社会联合抵制中共政权将死刑犯作为器官移植供体的行为，并且呼吁对中国所谓的同行有关器官移植的研究和论文不接受、不发表、不合作。他在哪地方都讲人家是敌对势力，蒋介石的时候是敌对势力，日本天皇是敌对势力，哪个都是敌对势力。所以呢，柳叶刀讲出真心话来了，也叫做敌对势力。那用这个语言的时候呢，可以说是挑起民族上的仇恨，就仇恨柳叶刀，仇恨世界上的一个好的杂志。柳叶刀拒绝了中国大陆的器官移植同行，一方面是因为中共治下所谓的死刑犯自愿捐赠其实是中共当局谋利的幌子，更重要的是所谓死囚器官无法解释中共器官移植数量自2000年至2006年之间爆炸式的增长。根据中共公开的数据，在1994年到1999年的六年中，中国约进行了18500个大器官移植，而从2000年至2005年的六年中，进行了6万多个大器官移植，数量暴增3倍多。另外，根据中国日报报道，仅2006年一年就进行了高达2万个器官移植，中共如何在六年之间突破国际器官紧缺的瓶颈？据民会网站分析，在前后2个6年期间，中共并没有发生死刑犯审判枪决模式上的重大变化，也就是说，死刑犯并没有暴增三倍。那么2000年至2005年期间暴增的41500宗移植手术的器官来自何人？英国皇家医学会期刊2007年3月第100期以法轮功器官移植大屠杀与我们自己为题，发表了器官移植医生 Tom Treasure 的文章。文章指称，最让我恐惧的部分是，如果这是真的，是否就是我们的医生同行，那些医生们犯下了这些罪行。所有的境外啊，这些医学杂志呢，他们拒绝刊登来自于中国的器官移植的这些学术论文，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他们强制的摘取死刑犯的器官，强制的摘取法轮功学员的器官，他们这种不人道的行为呢，引起了国际社会的愤怒，这个是一个最关键的原因。时事评论员蓝树表示，人类社会发展医学的目的就是救死扶伤，治病救人，也就是人道的目的。任何一个通过强制的摘取他人的器官，甚至是活体器官啊，进行医学研究的，他已经完完全全站在了人道的对立面上，完完全全背离了人类医学发展的本意。当然，人家这些本着救死扶伤、治命救人为目的的这些医学杂志，当然不会发表他们这种由于反人道的行为而发展出来的所谓的医学科技成果了。民会网认为，医学界不愿和犯下反人类罪行的医学同行们为伍，但是真正的原因是中共威逼利诱部分医学从业者背叛良知，与医学界的基本道德操守相敌对，因此中共才是人类良知的敌对势力，